没想到路人镜头竟成了奥运冠军们私下饭量差距照妖镜。你看张雨霏炫起双人餐毫不节食，毕竟训练消耗大就是底气。可跳水星星全红婵，去食堂打饭盘子里就一片西瓜，口袋里偷藏个苹果。殊不知训练间隙能炫根火腿肠都算奢侈。为了保持最佳状态，严格控制饮食，实在让人心疼。举重奥运冠军李雯雯完全不需要控制饮食，经常自己做饭吃。今天不是包点水饺，就是烤鸭直接空盘，主打一个吃饱了才有力气训练。网球冠军郑钦文却在吃食上十分注意，反而偏爱各种水果。乒乓球大满贯樊振东更是时刻在炫饭的路上，手上不是拿着杯奶茶，就是各种小零食不断，生怕像王楚钦一样低血糖，紧急蹲在地上补充巧克力。然而谁能想到乒坛小魔王孙颖莎在吃上面一点不受委屈，不是来根香蕉，就是来个面包，甚至还大口吃着对方送的饭团，一看就是真饿坏了。